上次我顺道送你，没找着你住的地方，记住这个铁道桥了，小心点啊。那我还真得谢谢这个桥。志云哥，你在我心里永远是最棒的。再见。甜蜜蜜，小心点儿。媳妇来电话说今天晚上有事儿不回来了。喂，西妹啊，我拖地呢。志明还没起来呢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他昨天晚上又出去喝大酒去了，我劝也劝不听，你赶快回来吧。啊，好好说说他，这样下去可不行啊！啊，好，啊，啊好，志明，你媳妇儿电话，快点儿，快点儿。志明，我现在在医院，菲亚德脑膜炎了，昨天晚上都快不行了，都下病危通知书了。我这几天得待在医院里边陪他，就不回去了。哎呀，我怕把病菌传给豆豆。哎，你跟妈说一声啊，你别让他胡思乱想的。哎，他啥时候回来？他爱回不回？哎，什么叫爱回不回呀？志明，小马，孟姐，上班啊？啊，来找箱子的了。没有，我正好路过。那就进去坐坐吧。不进了，我这还有事儿。您先忙。哎，行，再见。哎，梦姐来了。梦姐，我刚才看马志明来了，我叫他进来，他也不进来。都两天了，差不多得了，回去。菲亚那儿离不开人，现在。那你可以叫唐桂花、小张他们轮流照顾，实在不成，我跟我妈过来照顾他。哎呀，算了，太麻烦人了，我一个人行。你说这医院谁愿意来来回回进进出出的？再说，这别人来，菲亚没准不习惯呢。啊，林菲亚就这么重要？你有没有想过我，想过这个家呀？志明。菲亚现在没爹没妈，你知道，她得了这么重的病，那我是她老同学，又是合作伙伴，我在这陪她几个晚上，怎么了？你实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跟林菲亚那个了？哪个？就那个。你这脑子里都想什么呢？你让我跟你说多少遍才行啊？我跟林菲亚是清白的，清白的，清白的。小男人小心眼儿。再说了，那林菲亚现在躺在病床上，他都病成那样了，你还说出这种话？他是个病人，我也是个病人。我看你是病了，病得不轻，无理取闹。杨新妹，你给我回来！志明哥。你来这儿干嘛？我来给你送饭呢。谁让你送的？我让你送了吗？莫名其妙。
还站着干什么呀？进来吧。 我给你做了点皮蛋瘦肉粥，也不知道合不合你的胃口，有点烫了，来尝尝，怎么样？好吃。一会儿再吃好吗？好，哎，凉一凉再吃。 这几天把你累坏了吧？这就累了，哎，我不是豆腐做的啊，这点小事儿我没问题。我住院之前，你一直在这儿，家里没说什么吧？你说什么呢？家里能说什么？志明，哎呀，志明还让我问候你呢，希望你赶快好啊。 我这一病才发现啊，还是你对我好。你呀你呀，生这么重的病，还不忘你说胡话。你现在呀，什么都别想，赶快的把身体养好了，然后找个人踏踏实实过日子啊，结婚生孩子，让他照顾你，我可不照顾。 你洗个水果去吧，你先歇着。不用。哎呀！哎，赵子，你不上班啊？不是，我的随缘贴又坏了，我想让你给我看看。哎呀，你这个太旧了，得换新的了。那我等你给我买新的。行行行，我给你换个新的啊。 那你说完算数啊？哎，算算算。哎，你这是干嘛？挂风铃啊！以后你看到风铃，就像看到我一样。 志明哥，我就是想听听你的心跳，就一次，好吗？嫂子，西贝，哎，西贝，西贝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跟箱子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放开我！你必须听我解释。你解释什么呀？我都看。
见了，你还要解释什么？对，我做的不对，我不好，但你得反省反省你自己吧。反省我自己？我反省我自己什么？对，我是得反省反省，就是我对你太信任了，马志明太让我失望了。一个人回来了，他还有点事儿，等一会儿。哦，还有呢。他睡着了。哟，睡了。这，哎，你赶快给他拿个毯子，别感冒了啊！你娃娃嚷着肚子饿了，他就先吃了。那个豆豆呢，也先吃了，现在睡了。你回来了，我得回去了。我送你。我回去了。老徐啊，哎，老徐，谢谢你的晚餐，谢谢。好，握手啊。嗯，我回去了。哎，慢走啊。妈，我送爸。哎，你快去快回，我们等着你吃饭啊。喂，西妹呀，你怎么还没回来呢？啊？妈，我今天不回去了。为什么呀？不为什么，我想陪陪爸。哦，那你就在那儿待一晚上吧，你一个人走夜路我也不放心，明天再回来吧。嗯。对了，妈。那个，志明回去了吗？志明呐，志明早回来了。西梅啊，你跟妈说，你们俩是不是闹意见了？啊？哎呀，这俗话说得好，天上下雨地下流，两口子吵架不记仇。一个枕头，这夫妻之间要吵架呀，绝对不能隔夜，啊！妈，你看你说什么话呀？没事的，那，我挂了啊。哎，你早点休息。嗯。Thank you.
他们什么时候开始的呀？我哪知道啊！我这脑子里就没这根弦儿。我要是知道的话，怎么着也不至于弄成这样。说的也是哈，对方要是出了轨，咱们总是最后一个才知道。不过西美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对男人不能太信任了，你脑子里一定得有根弦儿，得时时提防着。我这天天忙得乱七八糟的，哪有时间想那个呀？而且在我心里，我一直觉得志民，我一直觉得马志民跟别的男人不一样。你太天真了，是男人都一样。你就说我们家老白吧，够老实了吧？唾口唾沫他能往脸上擦了，不是说变心就变心吗？男人都是靠不住的东西。姐，我现在脑子里一团的浆糊，根本就不是浆糊，是一片空白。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办了，姐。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？你还想不想跟他过吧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当然想了。那你给我听好了，这是一场你死我活的斗争，敌人来势汹汹，而且敌强我弱。我不是跟你开玩笑，女人嘛，年轻就是本钱，这个你必须得承认吧？哎，钱。对了，咱们也并不是毫无优势的。我告诉你，你看着我，你知道你的优势在哪儿吗？你的优势就是钱。什么意思啊？钱呀 ，money， 咱们有的是钱，对吧？小臭妞怕他什么？咱们去找他去。二位慢走，欢迎下次再来，欢迎下次光临，欢迎光临，请问是两位吗？你们这儿谁家箱子？我是嫂子。你过来，我们有事儿要找你谈。你看，我们是在这儿谈呢，还是出去谈？我还在上班呢。嗯，就在这儿吧，好吧。什么事儿啊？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吧。你需要什么样的条件才能离开马志明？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缠着她老公，你明白了吗？这就是马志明的老婆。我没缠着她老公，我和志明哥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志明哥？志明哥是你叫的吗？我真的是不明白，你们现在这种女孩怎么连一点羞耻心都没有呢？什么叫志明哥呀？啊！你看好了啊！这是50000块钱，你呢，把它收好了，好好的过你的小日子，好好的当你的服务员，不要再去影响人家家庭的幸福，你明白了吗？出手可真大方呀，一下就是50000块钱。怎么了？嫌少啊？哎，你站住，话还没说清楚呢。你们别拿钱侮辱人。哼，侮辱你了啊？我告诉你，你这样的女孩我见得多了，不就是想从男人身上多抠几个钱吗？碰上我们俩，你算是运气的。要不客气的，抽你两大嘴巴，抽得你满地找牙，你信不信？嫂子，我说你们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别叫我嫂子，我不是你嫂子。好，杨西妹，请你们放尊重点。什么？有不尊重你吗？你抢人家老公的时候，你尊重了吗？你尊重他的感受了吗？啊！我抢他老公了吗？我抢你老公了吗？你老公要是爱你，别人是抢不走的。
你要是有足够的魅力，你老公不会多看我一眼。你还是照着镜子回家检讨检讨你自己吧。你说什么呢？在这跟我说事儿？有本事让马志明别来找我。你打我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完了，我就爱上你老公了，怎么着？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要查查他了，我叫他把从你这边抢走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有你这样的服务员吗？有你这种送人的服务员吗？把你们经理给我叫出来！有这样送人的服务员吗？把这什么什么抢走？乱七八糟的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就服务你经理！讨厌！别人几个臭钱买不起，别叫你们这样的。自己家有什么事自己说去，别人来找我呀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少在这侮辱人！哎，小子，不是你怎么了？啊？哎，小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说呀。哎，小子，你别这样。志明哥，小子，我们说好了只当朋友的啊。不管，志明哥，你不喜欢我吗？志明哥，箱子，志明哥，我是有家室的人，箱子，你别这样，你一个女孩子，箱子，哎呀，箱子，哎，箱子，没事吧？你告诉我，发生什么了？啊？现在的人怎么都这样啊？哎，越来越不害臊了！我天，我刚才怎么了？我刚才脑子里也不知道在想什么呢，我这脑子一热，手就不受控制了。我真是不应该打他这一巴掌。打他怎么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都想上去抽他，打他一巴掌那还是便宜他的。我跟你说，西梅，这事儿。既然闹开了头，咱们干脆就闹他个天翻地覆。你得让马志明怕了你，让他再也不敢在外面胡来。我跟你说，就像人长了疖子，你得把脓挤出来，才能彻底把他治好。你明白吗？姐，你先别说那么多，我这脑子现在反应慢，你让我捋捋。行。对了，不管怎么样。这事儿我不想让别人知道，尤其是我婆婆，你可千万别告诉她。你放心吧，啊，答应我，我答应你，我谁都不告诉，啊。嗯，谢谢姐。好了，别自责了，你打他有什么了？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打得好，这种人就该打。没事啊。你脸色怎么这么不好啊？哎，是不是和西妹吵架了？哎呀，没有没有。到底怎么了？你跟我说呀。我们就是拌了拌嘴。要是真拌嘴就好了，夫妻之间呐，不怕拌嘴，怕的是啥呀？啊，怕的是有啥事儿憋在心里不说。你不说，他不说，一旦吵起来啊，就动真格的了。那时候啊，劝都劝不了。你知道妈怕的是这个。哎呦，我们俩真的没事儿。您不了解细妹，还不了解我吗？我是那种来事儿的人吗？这夫妻之间不怕来事儿，怕的啥呀？怕的是误会。你要和细妹之间真有误会的话，就赶快解决，不能像那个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。那时候想解啊，就解不开了。
回来了。妈。西妹啊，那唐桂花说呀，你没在店里，我估计呀，你就在这儿。那个啥，我呀买了一条羊腿，今天晚上咱们做酸菜羊肉怎么样？你爸呀就好这一口，是不是啊，老罗？啊，羊腿不羊腿的，我都不稀罕，我主要是稀罕啊，哎，你们家那酸菜鸡的，那叫一个绝呀！哎，这西妹啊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就跟你婆婆回去吧。啊，对我这一条这么大的羊腿，你说我自己弄不过来，这不着急，水没了，我去烧点水。事儿啊，我给你泡茶。别打岔，你今天必须要告诉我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铁观音还是普洱？哎呀，你说你不说，他也不说，你们想急死我，憋死我呀？真的没什么事儿。西妹，在我眼里没有儿子和媳妇儿之分，你们都是我的孩子。我可以实话告诉你，你在我心里的分量，甚至都超过了志敏。西妹，妈，没事。哎，西妹啊，你的电话，谁的？我没问呢。志敏来的。妈，西妹，哎，我出去一下，没事儿。爸，出去一下。哎，这西妹咋说的呀？啥也没说呀。那是不是志敏有外遇了呀？胡说八道你！我们志敏怎么能办出这种事儿呢？那没有不是更好吗？西妹，你有什么话可以跟我说？你有什么火可以冲我发？你为什么要跑到箱子那里去闹呢？还带上梁栋仁，这影响多不好。人家箱子是个大姑娘，你这么一闹，人家以后还怎么做人呢？你这么说，都把我说迷糊了。你让我现在都不清楚。咱们俩现在到底是谁出了问题？那我可以跟你说呀。说什么？我都看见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你看见了？你看见什么了？你还想让我看见你们俩怎么样，你才肯承认呢？你怎么那么无聊啊？我马志明是那种偷鸡摸狗的人吗？你只看到其一，没看到其二。还有其二呢？好，你说。你能别用这种态度跟我说话吗？你想让我用哪种态度跟你说话？我告诉你啊，你不是我领导，我不是你员工，我们俩是夫妻，我们俩是平等的。现在再说这件事情，你别扯别的。你看看你，你看你现在多霸气！如果你不向你老公变心的话，首先你必须要尊重他。我有不尊重你吗？好，我尊重你，我现在就尊重你。你说吧，我听着，我认真听着，你说吧。我们没什么可说的。算了，算了是什么意思？没意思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箱子每天在给你送饭，对吧？
我呢是在跟他们搭伙，怎么了？搭伙？那么多的饭店，那么多的小吃部，你在哪儿搭不行啊？偏偏在他家搭伙？我们是熟人，我照顾他生意有错吗？熟人？什么熟人啊？都抱在一起了。什么叫抱在一起啊？杨西妹，你往我身上泼脏水有意思吗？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你侮辱我没关系，请你不要侮辱人家箱子。还人家人家的，你说的还挺顺溜的，你想让我怎么样啊？不吱声啊？我自己的老公都快跟人家跑了，你还想让我不吱声吗？我跟你说，我杨西妹没那么高的文化，我也没那么好的修养，我更没那么好的忍耐力。马志明，我已经忍了很久了。我也忍了你很久了。杨西妹，话说到这份上，就摊开了说，我马志明也不怕丢人。你跟林飞亚腻腻歪歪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马志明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啊？这么多年了，我是什么人你不知道吗？我跟林飞亚是什么关系你不清楚吗？你别胡说八道行不行？什么叫胡说八道啊？你当我是瞎子啊？里面看不见啊？够了。我真是没想到，咱们俩会为这种事情吵架。怎么了？这是？妈挺担心咱俩的事儿，给我打了好几个电话。也给你打了吧。我懒得听得到的。妈年纪大了，咱们俩的事儿就别惊扰他老人家了。妈让咱俩回去呢，说买了羊肉，要吃酸菜羊肉锅。我爸也在。喂，阿妈。知道了，我们这就回去。嘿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打箱子那一巴掌。别让家里人看出来好吗？
来吃饭。酸菜啊！老罗，这是你最爱喝的酸菜汤啊！今天呢，敞开肚子，可劲儿喝啊！哎，西妹，赶快，哎哎，给孩子盛。我来，我来。哎，妈，您坐吧，都忙一天了。你也别闲着，你看看，这才像一家人啊，欢欢乐乐。嗯，来，奶奶给你点粉条啊。不用，来。哎，快吃吧，吃吧，都吃吧，喝呀！你不最爱喝吗？愣着干什么？来了，什么事儿这么急啊？服务员，哎，一杯蓝山。好的。去医院复查了吗？啊，查了。怎么样？还不错。咱们拆伙吧。我是想，主要是想把精力放在店面上，不想把战线拉那么长。哎呀，你说家里现在有了孩子。我想把时间都留在家里边。既然你不想做了，我也不做了。其实这几年下来，你跟这服装厂商也都熟了，组织货源不难，有没有我都无所谓的，不会影响你生意的。谢谢。当时，要是没有你在我最困难的时候拉我一把，绝对不会有我今天。你什么都不用说，我懂。谢谢你，菲亚。要说谢谢的应该是我。你别忘了，当年可是你救了我一命啊。哎哎，这小马吧。孟姐，你怎么老不上我们店里去了？啊，箱子最近怎么样？哎，你不知道啊？哎呦，你老婆那天追到店里，啪给他一大耳光的，那第二天人辞职不干了。那他去哪儿了？我们也没联系，他跟谁都不联络。哎，怎么着？他没找你呀？哎，不过呢，走了也好，省得以后招惹这些麻烦。那行了，就这么着吧，回头见。哎哎，好，后来啊。好了好嘞。这是哪儿啊？进来再说嘛。啊，我呀，把这个店铺给租下来了。为什么呀？蓝色旋风的租约我提前给解了。把电器铺搬到这儿来吧，现在做生意啊，最讲究的就是人气。电器铺搬过来，生意会好些的。你做决定之前，为什么不先问问我？我愿意搬吗？我觉得，你没有不搬的理由啊。不搬需要理由吗？我知道你心里边想什么。我真要见什么人的话，就算你靠着我，那也没用。我已经把边境的贸易给停了。昨天我跟林菲亚提出了拆伙，
咱们俩组建这个家不容易，能够走到现在更不容易。我不希望这个家有任何动荡，我会为了这个家付出一切。我想，你也能吧。不高兴了，大嘴哦，好，好的，这个再吃一个。化验单出来了吗？出来了。医生怎么说啊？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君君不是我的孩子。